哎，老板，哎，你看这个斧子啊，全是活的吧？干啥？这有法磨吗？还有法修吗？我再给你修修。这把不用修，就把不修。磨这磨活的磨就行了。哎，或者我再给你打出来。那也能打出来啊？哎，打出来。3块钱行吗？行行行。不用按把。啊，不按把行，3块钱。就磨。行，3块钱行。3块钱不少吧？哎，这我同意啊。不是少了你觉得？哎，不少3块钱行。你少了再加钱。哎，不少。要不给你4块5块都行。不，我就3块钱了。啊？就3块钱，3块钱了。3块钱。该这么就行了。啊？你别我说给你3块，你就认，你别认。哎，我3块钱。该加就加，知道吧？啊，不加。哦。给你磨吧。磨缝啊。给你把这缝快啊！哦，3块钱答应了以后你就干是吧？哎，3块钱答应干。不能再乱加了，不能乱要了。哎，不能加。3块钱都能找什么？这搞一个磨斧子还找不到家事还？你别，我这慢着呢，走这个呀。哦，换什么？换片啊？哎，换片。就换片。你这一个机得用几个片老板？这个得有2个片。这个片不是说1块多钱吗？快8钱吗？快不钱。不行，快不钱，我给你换片。啊？这咱们一打。哦，他这个片还有专门的那个掰路那个刀了，掰手了。对。哎，用这种啊？哎，换手。那不是有一个吗？那个上面不是一个吗？那个不管那个孬这个好。哦，你给我都是用好的是吧？哎，给你用好的。我也不知道你孬的都给谁了。哎，孬的给人家了。嘿嘿。孬的我干的是。哦。哎呀，太伟大了！算了啊，开始磨了，别磨了，哟，关，可以，这个哈啊，可以，这个哈，这个轮厉害啊！哎，哇，硬磨啊！那不用磨了。刚才磨那下烫手了吗？给你磨的吧，这是平的，这边是倒斜的，这边斜的。哦，为啥斜在这里？这边是斜的，这边是平的。你不怕烫手啊？哎，我给你磨的风快哈。磨了以后还需要试试吧？赶师傅哈。那赶试。3块钱一个试啊？哎，3块钱试。我有1磨2磨。现在升级了是吧？以前是只有2磨，没1磨。哎，有1磨2磨。现在有1磨2磨了。哎，这前头架势了，现在比以前大了，拉的。哎，我又给你选衣服。现在这是平的。啊？这是平的，给你磨包银子啊。哦。你这包银子吧，那边平的，这边这边是斜的吧？老板儿，哎，你现在磨，今天就不跪着了，就坐着磨了。哎，我坐着磨了，我腰没得腰疼，这不疼了。哦。哎。跪着腿疼啊，胳膊也疼啊。哎，对，胳膊疼。这样坐着腰疼。哎，坐腰疼。躺在床上哪里疼啊？啊？躺在床上，躺家里哪里疼啊？哎，躺床不疼。哎。这哪个沙子粗啊？这个啥粗啊？哦，先粗再细磨嘛。哎，对，你说不对。那个石头是买的，从山上捡的。这个买的。你不是你现在磨这石头？啊，这买的。还买了？你不买没有？那山上没有啊？俺山不能说没有，买的。
好，这是洗膜，该洗膜了。哎，该洗膜了。这洗膜是关啥？什么是倒进去快干快的，关快的。关那个毛啥做法是关屋的。粗膜是关开刃的啊。哎，再把洗膜把那个。哦，你刚才是开刃，刚才那个点磨机是开刃。哎，再把洗膜把。粗膜是磨平的。哎，磨平的这个是看出来吧，平滑。哦。这洗膜是磨快的啊。哎，对对。哟，怎么样？还不硬？刚够好，我当一当。后边这技巧还是专业。你听，我裤子上磨了。看一点。现在能干事了吧？干事了，苹果红都行。拿个树枝子，那这啥？拿劈柴。干啥？先剁一下子。哟，行，再劈，主要是劈砍。哎，对，接着看一刀下去，一斧下去啊，看斜下去。对，我看看。你会看毛茬？对，看毛茬，你给我管。看看这毛茬。哎，这也不孬，这是啊，这毛茬好，可以不用试了。找个粗的行不行啊？不用试了，我就知道行。这斧子管。拿了吧？3块钱是吧？哎，3块钱，3块钱。哇，这毛茬，也行。这斧子可以啊，可以。兄弟们，这磨的行啊，可以。你这个得加2块钱啊？啊，加2块钱，光焊条撕了1把了。这里，老板你看。好，这是。见过这个东西吧？哟，这活啥？这那个洗油机上面那个猪八戒用那个耙子吧？这个不叫耙子。是吧？是吧？耙子你看都活动了，咋弄的？活动了。这个都活动了。这你能修吧？能修。不是，你光说能修，什么都接。哎，你看。干好了吧？干好了。给你焊当的。这个得电焊。你还得磨。那这给生手蛋上，这咋当兵器啊？行，先给你焊的整吧。行，你干你怎么整是你事啊？哎，给你焊的成。那你顺序你得看得来。焊。你看都弯了吧？都弯了。这齿儿，这就很好了。这还不好弄了吧？好整。给你焊的成。啊？我电焊机。电焊机焊不都坏了？你不焊你整的。这个管太薄了，能焊不焊？能焊。再薄也能焊呀。哟，再薄也能焊。跟纸上这么薄都能焊。能焊。行。行。这说点价格，这个5块钱行吗？这个。那我给你焊的好的，给你磨这么清亮，不加钱，你给6块吧，还2块钱。6块是吧？啊。行6块。我就电焊机。行。电焊机厉害。不，别说6块。啊，6块是吧？不讲价了，不说了。哎，6块钱不多。行。我给你手穿呀。这电焊机几年了？15年了。怎么在你手上怎么这么耐用啊？哎，太好了，那没学过一回。你老板，你买什么东西都耐用啊？你东西一回没学过。人家一个电焊机哪用这么多年，10几年？15年了，我会用。我会用啊。人家不会用吗？人家不会用，我这个贵，我这个。哎，我这好。你这贵啊？我这好，我这贵啊。你什么东西都挺好。都很好。那你看我买的东西没闹过。什么东西趴在给花上？没闹过呀。行，不给你整了。好，你东西非常好。那时候。什么东西好得很。你别看啊。还是不能花钱，不能看。你花钱不能看。这麻烦，以后不能看的事儿。你花钱不能看。这个给你调到150。160也行啊。大了不行啊。大了少是吧？大了你这个管焊头了。焊头了是吧？你不懂这个吗？懂。这个调到80、70行。这个调160都管。先试试。这样看透了吧？透的话再调小。有点大。不大。我不能看是吧？不能看，你别看。不看。不大调幸福了。
啊，不打铁呀？管吗？管怎么管了？哦，你还不管啊？喊老吧，喊老喊解释，哎，叫你那是儿子也没在事是吧？带着这个取经去了还。取进去啊。嗯，好好好。哦，不挖野耙子啊。哎，不是搂地的。哦，楼地的。你是弄好之后还能搂地吧？能搂。那得试试。哪有那时候？修好之后试试还能搂吧？弄。哟，我都给你看哈。看穿了？啊？看透了没有吧？没有。不行，你调小点儿。我会看。你喊那，你别光吃啊。哦。你喊这个模练了几年了？这个啊。嗯。这个也得2、3年了。哇，你什么都是20来年、30来年。哎，都得2、3年了。你别说大话了，这是真的吗？真的。哦。这个不说大话。对，别说大话。真喊2年了。哦，行，我信。行了。哎，你这个得加2块钱啊。啊？加2块钱，光喊这个收了1把了。加2块钱。哎，加2块钱。这就是说，我都也喊这个呀。这把这7个吃的都得喊吗？哎，都得也喊。哎呀，你一开始咋不多要了？一开始不要我知不道你，我一喊100，得喊200。行，2边喊呀。哎，200还当的。给你加2块钱，加2块钱，你给我弄好啊。哎，弄好这加2块钱。哎，对了。你加2块钱看好点，你别再加了。那不，给你喊好。8块钱对吧？哎，8块钱行。再加我不给了啊。哎，我不要了。我加2块钱能看吗？能看，那给你看吧。不加2块钱我也不看。看谁不爱，我就你看。我眼大了呢。大不了眼不爱，你看吧，怕他们看。还喊这么长时间了？你喊好的呀。哇，我说你怎么6块钱不行啊，老板哟，加钱。哎，给你喊当的。喊。给你喊好长。哇。还喊了？行了吧？再喊就不够本了。再喊不够本了吧？哎，给你整啊。你必须得整，你8块钱得整啊，加2块钱了呢。哎，你就不给钱再整上。你有这样说话？哎，不给钱整上。给你喊好的哈。哎，我那个木板还得拿来我们。全部弄直它是吧？那是哦。哎，他这个不是直来了是？老板还往上翘有点是吧？你等着，你先修直。先修直再说翘的事儿。哎，对，你180来的。这耙子还有卖的吗？现在？没有了。不用了吗？现在不用这耙子了吗？不用小耙。哦。这个地翻了以后不用这，他不是用这耙把子搂吗？哎，对。哎。呀，这咋是？这怎么焊的呢，老板呀？得会打折的。啊？得会打折的。得会能折的。不能折不还。我知道。我给你加2块钱也不容易啊。不，得会能折的。故意弄掉的。故意的，你不故意的，我还是不直的。哦。有点弯。这会儿报响了吗？这会你看我这个咋整的？哎，这回才关了。老板喊的不结实，不耐砸。你看你敲的都活动了吗？那个地位没行上了。哦。你要喊我，你还这能咋着了？
老板，哎，有一个方法可以让这池子都稳定。哪个时候中？间焊一根铁条，钢丝，中间焊个钢管，钢条，钢筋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你这是属于哎，老板，你这属于返工啊！我可不加钱了啊！不要钱，不要钱。已经加2块了，不能再加了，知道吧？哎，再加就没价值了，知道吧？加我不要了，加你也不要了，那不要了。哎，这我不要了，听了吗？加不要了，越喊越喊好，加不要了。哈，还是刚才还是没一次性没弄好还。不是这个，我看着完播，哎完播。哈，弄用了几根银条，用几根焊条了，好几根了。不，没事，没事吧？他用10根来的焊好啊。行，那填好了。好了，你剪不？不剪啊？高兴。啊，哇。哇，2边磨。哟，忒快啊！那太快了。你拿过去烫地下，拿直接别用把我家里有板。来，这个板上朝着。啊，拿俺这个板啊，随便安个板行。随便我给你找那砸上。啊？砸那砸，你不砸它不掉。还砸？你不砸不掉。这个板管吗？管你管也行是吧？不管啥多少钱，它这还有眼了还？那底部就有眼的呢。没眼的宽吗？看着哈。走。搂了。这个就在这搂就行了，这搂地就行了。搂高的。对，高的，搂平它。哎，看着。这板不行。行。行吧？行，看。不晓得吧哈？啊。你知道耙子怎么用了吗？老师，你也不知道耙子，没用过耙子了。啊，我这个没板子没用耙子。板不行。板不行是吧？你看板不行，你这行。平地的耙子。哎，不这个。还不行吧哈？耙子是平地的。你看行。就这样。老板。哎，啥？你觉得我这个铁锨啊，你铁锹啊？啊。你看一下，要不要修？能修。要修的话就修，不修的话就算了。能修。这个你听你的，你不是拉下，磨是你拆啊？这拆块，是上拆块啊？是那给你干起啊？太小了。拆。要不，咋行吧？让你贵点是吧？那贵点。哦。行吧。那样多少钱呢？拆多少钱？这个吧，嘎掉它多少钱？拆吧10了，嘎吧5块，贵半。啊，差距这么大了？你我这钢板呀。哦，我就这样行吧，我就是拿这钢板以后，你不是12吗？是吧？啊，是的。10块。10块钱啊？让2块钱。对，行吧？行。刚才不是刚好一半吗？那个5块吗？我这10块吗？行，那行好啊。差一半行吧？行吧？行。好，10块啊，老板啊。我给你结长了哈。行，10块钱，你好好结给我。10块吧。这让2块，你不要结短了，不要瞎结。行。行吧？我还嘎它。这还嘎住啊？不能嘎，这就套了。哦。给你搁底搁上面的话，搁这好看，搁这好看。肯定上的好啊。上的好，听你的。你冲动了吗？咋弄了？先试试。5根。要5根啊？8块钱。一根花1块多啊？那时候，你快2块了，接近2块了。这个？1根快接近2块了。这你看，总8根，你看咋了哈？哦，这1根够用的吧？够看哈。哦。行吧？不行。不有法。有啥法？还有法。还有法。嘿。还有法。我这个铁锨很厚啊。那钢板的。不一定钻，你不一定钻都砸不动啊。不一定。砸不动吧？钢板的还砸不动吧？砸不动，钢板，咱看看。砸不动，是吧？我要钻，这。你还想钻啊？我还想钻呢。估计咱行。
没效果。是吧，老师？没什么效果是吧？看，没任何效果。状态好碰啊，状态好碰啊。钢板，看哈，钢板，透了。一会儿，哦，真让你给搞透了。搞透了，这样再发。这样的发搞透了，那你能行，那你能透啥？你不能透，不光都明不切进。行，好。行。当时。行。完了吧哈？嗯。这往上结实吧10年8年不挨。哦，这也10年8年吗？哎，10年8年不挨。10年8年挨了咋办呢？挨了给你买新的。哦。我们这个磨的风快的哈。磨的风快。白搭，你这个是？磨的风快的。啊？磨的风快的。别磨手啊！磨不得手。这个砂轮厉害啊！那合金磨合金的。好了，这砂轮一磨，一会儿一个铁都磨掉了都。虚件的。这个砂轮一磨，一块铁都掉了。哎，不这上。看着哈。几个铆钉这一个杆，你算好了吗？俺算好了，四个。4个。这个5就行，这个没多少就行。你要么3个，要么5个嘛？哪有4个的？5个也行。你中间一个，两边俩嘛？哎，对。5个嘛，要么就3个就行。哎，3个行，4个行，这个搁你说算。你说算？哎。我说算，你说算？你说算。哦。你说算。嘿嘿，呀，断了。没断。没断，谁把断了？这扇子断了吗？没断。哎呀，老头啊！都错了。老头啊！我明天我上去买钻去，我买高合金，专门装天线的。哦。关了。哦。买什么了？哎。你买什么啊？你买什么了？买花坛了。俺这天直播给多少钱？行吗？行，太好了。行。透了吗？透了。透了。我这是钢棚子，钢的。哎，那真可以了。那透了，我以为真透了。那轱辘子发9800。啊。那会儿不管使这发。你总能想个办法哈。哎。行。行吧。行，不挠这活不挠。来搅是吧？还。我还得磨了，还得。搅一说行吧？哦，行。你师傅3年5年没这事。那太好了。好了。太好了。我靠，你不磨边啊？磨边。你这一点也不风快，咋缠东西啊？那磨边。稍微来点嘛。磨边。
10年8年不给呀。老板儿，嗯，行，修好了。修好了，这多少钱呢这个10块钱。 ？10块钱是吧？你说实话，老板能赚8块钱不？啊，那10块钱，10块钱也赚不了，赚不了啊。赚不了。大个铁大铆钉大工夫也就赚个5块钱。最多赚5块钱。赚100。100。现在100%的利干。8块钱赚不到啊。100%，这个是。其实我是瞎问的啊。哎。你赚多少是你的事，跟我没关系啊。我给你10块钱就行了，对吧？行。兄弟们，这头大锅啊，一个窟窿眼子啊。哎，老板，哎，这个锅你看，一个大窟窿眼子。这能补吗？能补。这不漏吗？不漏，这批不漏。你确定啊？我确定。这大铁锅能补啊？你补试试吧。我看看。你这个，你弄个铁片子。哎，那得用几天？我都用坏了。不会，10年没得事。那铲子还我炒菜还能用铲子吗？能用，铲子抢水的没事，抢不掉。炒菜能用铲子？能用铲子炒。我看看你怎么弄吧。我帮你知道了哈。行。我这技术活看着哈。技术活。搁上它。啊。再搅一个哈。再搅一个。再搅一个。两边啊。两边。你画面哈。你这慢腾的干，这是不光。慢腾干，你给我弄好啊。你不然那都你盛油都不漏哈。盛油都不漏。你蔬菜不漏。下面条、煮水饺都可以吧？都可以。这个新锅得多少钱？买个新锅得100。那么贵吗？恁家卖这么贵吗？俺这卖的贵，铁贵。铁贵。那你这补得多少钱，老板的？这补50。50。有点贵了，老板。能降价不？能降价。俺看正好吧哈。25行吗？25能给30吧？30啊？给30啊。行，30补吧。你都弄了。行。都剪皮了，不然我想补了也不行了。行，给30吧。把那铁都剪好了。铁剪好了。给30。30。看着啊。我觉得不行，老板。保险官呀，你听我的。听我的。行，听你的。以后咱回去就知道了哈。现在肯定不漏了。就是我炒几回菜不就完了？炒回菜不漏。不撑时间？10年8年不干。这也可以撑10年8年。嘿嘿。没说大话吧？大脚。大脚。有大脚了吗哈？你是什么不行了，用脚来补？大脚。大脚。那能。这打了脚还能炒菜不？能炒。能炒菜。没毒吗？没毒。看着哈，看就知道了。开始补哈。开始补。补吧。两边抹胶的。两边抹胶。这片不抹了。这片刚它就抹。这里头抹。等会儿吧。看哈。下边爷们，带不能皮子，没皮子。那你给我带一下行吧？我带一下。还有几个人帮忙？帮带一下啊。有人扶着啊。这不里头给上啊。里头抹胶还能炒菜不？能炒菜，你装超市了，你多抹哈，抹少不行。多抹还要？那不多不。再多抹不敢炒菜了。干炒。炒这一碗。这个不要紧。环保的。这不是环保的。环保的啊。这我得是这个小盆。盖小盆了，小盆有吗？有小盆。我等你，
扎的哈。不敢使劲打，使劲打别打坏了。那也是锅簸呢。这锅簸。锅时间长了不簸了吗？锅簸。你慢慢炸。你慢慢炸吧。慢慢炸，炸上了。看看几个人在帮忙的。让你帮忙，3个人得大白到炸。完了，没事了。行吧。行，对，你那水上怎么行？肯定现在这么多胶，漏水肯定不漏了。怎么嘛？你看，你不是我知道，你一炒菜这个铲子一铲不就铲坏了？光发不强。啊，不能铲着铲啊。光发不强，一铲不铲坏了。对呀。是吧？铲不坏。你看这事的。你光靠胶膜有啥用啊？没事，保险胶干了当的。当的。这关了。来用水咱别看哈。那不用试了，肯定不漏了。看这么多胶还漏啥？不用试了。还试试吧。你非要试还？好。我怕什么？看看不漏网哈，你们倒上。全部倒上，对。全部倒上，看看不漏网哈。看看不漏网，看怎样？倒的一个都是不漏。漏倒是不漏。不漏。这火一烧，用铲子一铲完了。不铲光发。我不铲是吧？那我不炒菜了，我供上那个山锅，我供上它行吗？光发行，光发供上，我不炒菜了，不用了。